哟吼，有什么比乘坐在游艇上驶入美丽的蓝色大海还要棒呢？咸咸的海风吹在脸上，脚下的甲板随着波浪起伏，而我则靠着栏杆在呕吐。等等，那是什么？糟糕，暴风雨就要来了！但先别惊慌，这里有一些专业建议，可让你安然无恙地摆脱困境。1. 事先做好万全准备。没有准备适当的装备就出海，可算是自找麻烦。甚至在你起航前，就开始要有和大自然搏斗的心理准备，确保船上的每个人都备有救生衣，这是绝对必要的。配备应急无线电信标及可固定船上东西的扣件也相当有帮助。若有东西飞起，它不仅可能会掉落至海里，甚至会砸到人，你绝对不会想在陷入麻烦时再节外生枝。2. 读懂征兆。禁止停车？不是指交通标志，头顶和脚下的天气状况都会清楚地警告你即将要发生的事情。学会读懂风、云和海流传来的讯息，并始终关注气压计。气压变化是一个不寻常的征兆，表示你正遇到麻烦了。追踪这些事情，也许能帮助你摆脱暴风雨。3. 航向岸边。如果其他所有方法都失败了，你又看到暴风雨越来越接近，请尝试找到最近的陆地，并以最快的速度驶向那里。若附近有港口，当然最好，这样你就能安全靠岸。但若没有的话，任何平坦的海岸都可以。然而，如果你已经处在暴风雨之中，继续待在开放海域，可能比冒着在大风中把船撞坏的风险还要安全。如果那真的发生了。4. 尽量待在一个地方。你在暴风雨中走得越慢，船就越容易驾驭。但是航行速度很大程度上是取决于船的重量、风浪的强度，以及你准备的有多充分。若你的船上有足够的压舱物，且压舱物置放在甲板上及甲板下的位置相同，那么你像玩具一样在风中被抛来抛去的可能性就会更小。如果你有海锚，就放下它吧，这能让你的船稳定下来，能更好地控制局势。若没有锚，将水桶系在绳子上丢入水中也会有所帮助。5. 将暴风的影响降到最低。在暴风雨中，风是你最大的敌人，它会给你带来沉重的打击，其产生的海浪会造成强大的冲击力。拳击铃声响起，一拳击在下巴上，洛基倒下了。洛基落下了。总之，这就是为什么你需要将风造成的影响降至最低。若你有一艘帆船，当你发现无法逃离风暴时，最好将船上的帆都收起来。想象一下，巨大的风帆一旦展开，强劲的暴风将被船帆尽数捕捉。最好状况的是你的船帆被吹走，最糟的状况则是船毁人亡。6. 破浪。当船帆已收，海锚已下，你逐渐将船控制下来时，将你的船头上仰15度，对着迎面而来的风浪，这让船头能破开巨浪，使其变弱。若你迎风而行，你也许会遇到来自前方的汹涌巨浪，但最危险的则是从侧边而至的海浪，其撞击面积更大，你将面对船只进水甚至倾覆的风险。7. 寻找掩护。这点早已不言而喻，但仍值得一提。为避免最糟糕的情况发生，若你的船设有船舱，最好让每个人都躲进去。无论你多会掌舵，船只操控得多好，甲板上的人都有可能被汹涌的海浪卷进海里去。8. 将船上的一切都固定好。虽然我刚刚已经提过一次，但这件事实在太重要了，再怎么强调也不过分。只要是可移动的物品，无论是放在甲板上还是在船舱或货舱里，都应该确实固定好。理想状况下，你应该将所有可能会在风浪中对人造成伤害的物品先行移走，但若情况不允许，至少确保这些东西不会在恶劣天气下移动。将东西绑好，不但可以替你保全这些物品，更能避免伤害到乘客的风险。9. 让自己清楚可见。在暴风雨期间，暴风雨带来的雨水和黑暗将会大大降低视线。即使你的船很小，至今所做的一切都是正确的。
但还是可能有人没有看过这段影片，感到非常慌张。正驾着船只在离你几十英尺远的海浪中横冲直撞，而你们谁也不会预见到可能会发生的碰撞，所以一定要别人注意到你的存在，打开船上的灯，并每隔一段时间鸣一次船笛，这将让周遭船只上的人知道你在那里，而避免碰撞。10. 发出求救讯号。如果你发现情况不妙，可以打开你的无线电发射器，发出求救讯号。在暴风雨中使用火箭照明弹并不是个好主意，因为它是无法被看到的，所以无线电才是你最好的选择。当有人收到你的讯号时，告诉他们你的坐标，并保持原地不动。若你离开了，想在茫茫大海中找到你，可不是件容易的事情。11. 确保安全。你现在真的遇到了麻烦，你应该等待救援，并确保船上的每个人都是安全的。首先，不要让自己或任何人感到惊慌。在所有紧急情况下，恐慌只会使情况变得更糟。在危急的时候，慌张只会让事情变得更糟。让你的乘客冷静下来，并指示他们待在某处，顾好自身安全，才不容易摔倒或受伤。你和你的船员，若你有的话，在这时候应该设法控制船只，延长其漂浮在原地的时间。坚持的越久，你获救的机会就越大。但在最坏的情况下，你不得不弃船。然后12. 保持浮在水面，并确保所有人都在一起。若船不幸翻覆了，你必须跳进海里好保命。首先，确保每个人都一样跳入海中，并清点人数。照理说，在暴风雨来袭时，每个人都应该已经穿上救生衣了。若还是有人没有穿，可帮他们找一些可以漂浮的物体抓着。如果船还浮在海面上，最好还是游回船边，然后爬上去。待在水中会导致体温过低，甚至是失温，这是相当危险的。如果不幸船沉了，就保持浮在水面上，不要拼命的划水或是踩水，这只会更快的消耗你的体力，所以就省省力气吧。13. 等待救援。这应该不用解释太多，不要做任何鲁莽的事情，冷静下来并帮助别人，确保每个人都有抓着可以浮起来的东西，好能漂浮在水面上。然后就是等待救援。若暴风雨尚未停歇，等待其实是相当可怕的，但实际上你除了等，什么也不能做。当然，你仍然可以尽可能地吸引别人的注意，像是发出求救讯号，或是使用其他任何有用的方法。14. 统计你的损失。也许可以想象，回到船尚未翻覆，一切都完好如初的时候，幸好我们尚有命能如此做。但不管如何，你的船在暴风雨中安然无恙，雨过天晴，最严峻的时候过去了。但现在仍不是高兴的时候，你的船可能因为颠簸或撞击而受损，所以一定要尽快查明船只目前有无问题。首先要检查船体是否有破洞，然后看看船底的排水泵是否运作正常，排水口是否能正常排水。如果发现了问题，一定要立即进行修复。你永远都不知道下一场暴风雨何时到来。15. 避免更进一步的损失。当你修复好船只，确认乘客没有问题后，可慢慢驶向岸边，但务必要小心。在大雨过后，尤其是附近有河流时，海面上多可见漂浮的残骸碎片，无论是被水流拖着快速前进碎片，或是静止不动的残骸，都可能会对你的船造成威胁。例如，若你忽然撞到一根漂浮在海面上的原木，便可能会损害船体，甚至在上头撞出个洞来，所以务必要格外小心。16. 别继续待在海上。最后，在经历了一场暴风雨后，不要以为你已经准备好继续航行，在这样的考验后，你可能已经精疲力尽，在继续前进之前，你需要休息，但要确保休息的地方不是在海上。如同上述所说，你不知道下一场暴风雨何时会来，而且老实说，在你疲惫不堪，船又有可能受损的情况下，想要度过下一场暴风雨的可能性可说是微乎其微，所以最好航向最近的港口，上岸去休息，直到身体完全恢复后再回到海上。
忘了说，恭喜啊，你已经战胜了恶劣的天气，现在可以称自己为老水手了哟。若您今天有学到了新的东西，那就麻烦给这个影片点一个赞，并与朋友分享哦。这里还有一些很酷的影片，我想你一定会喜欢。你所要做的就是选择上一部或是下一部影片，然后持续锁定亮生活频道吧。